家好，我是 Amanda， 我们来看四月二十一号星期五的星座运势。运势最好的星座，恭喜天蝎座的朋友，最近呢小小换一个发型都让旁人有耳目一新的感觉，而且得到大家的称赞。双鱼座的朋友呢，有机会接触到一些这种兴趣嗜好方面的同好团体，觉得很有共鸣，而且呢自己的心情也觉得更喜悦了。水瓶座的朋友能够顺利完成繁重的工作而不用加班哦。需要留意的星座提醒射手座的朋友，如果我们靠节食而且是过度的节食的话呢，可能会影响健康了。摩羯座的朋友可能最近呢会觉得这种亲戚啦妯娌之间是有一点点烦人的。各星座的幸运数字及颜色，火象星座的数字是一，颜色是橘色。土象星座的数字是九，颜色是蓝色。风象星座的数字是六，颜色是黄色。水象星座的数字是四，颜色是红色。